这个视频咱们整个活啊， Switch 如何在没有底座的情况下输出到外接屏幕，重点是连接方法。首先从 Switch 开始， Switch 的 C 口用一条双 Type-C 的连接线连接到这个爱卓帕的便携屏。我现在用的这个便携屏它有两个 C 口，一个小的 HDMI 口，中间这条橙色的 Type-C 线连接一个充电器，这个充电器是一个高功率的，因为 Switch 的底座以及 Switch 的 TV 模式它需要一个大功率的充电头，这个充电头的 Type-C 给这个屏幕供电。另外这个小的 HDMI 接口，这是便携屏送的线啊，连接到这个充电器。重点是这个充电器它既可以供电，它又支持 HDMI， 有一个标准接口，这样就可以了，用 Joy-Con 或者用 Pro 手柄来玩游戏了。